这个青年节是我们特区政府第一次举办的，我们每年都会举办这个青年节，也都每年会有一个不同的主题，今年的主题就是正向思维，所以我们举办的活动里面都是围绕一个正向思维这个主题。我们在青年节里面，我们有由年轻人他们自己主演的一个校园的剧场，就会巡回在学校里面去表演，里面我们都会透过推广一些新兴运动来到去鼓励我们的青年人去了解时间那个潮流发展的趋势，接触一些新的事物。我们也有一个就是国际的微电影节，这个呢也是令到我们的青年的香港青年人可以接触到，尤其是在一带一路那些城市里面的一些年轻的電影的創作者，他們那個對他們的工作可以多一點了解啦。所以我們有很多不同的主題，我們都希望就是不同的活動，希望我們透過這些活動可以培養我們年輕人有一個正向思維。